篇一原生家庭，你那爱意满满的奇葩训练营。核心主题：原生家庭是一个给你打上最初烙印的系统，你可能需要用一生的时间来分辨哪些是祝福，哪些是需要疗愈的诅咒。欢迎来到塔拉维斯特沃的童年，位于爱达荷州巴克峰山脚下的独一无二的家庭主题乐园。在我们正式开始这场啼笑皆非又发人深省的旅程之前，我们必须先达成一个共识：我们谈论原生家庭，目的绝非是为了简单的指责父母，或者沉溺于看我多惨的比惨大赛。不，那太无聊了，而且毫无建设性。我们像塔拉一样拿起手术刀，是为了解剖这个我们出生于此的系统，理解它的运行逻辑，看清它给我们安装的初始操作系统里哪些是超好用的 APP， 哪些是烦人的弹窗广告，还有哪些根本就是隐藏极深的木马病毒。我们的目标是成为自己人生的程序员，而不是一辈子被困在初始系统里。第一站，硬核生存乐园，废料厂里的物理学与医学。如果说普通孩子的童年是温馨的动画片，那塔拉的童年就是一部全程无替身的荒野求生纪录片。导演兼主演就是他那信念如钢铁，想法如飓风的父亲。1.1 实践出真知的物理课堂。塔拉的物理课没有光滑的小球和倾斜的轨道，他的课堂是父亲的废料厂教具，是报废的汽车，扭曲的钢筋和那台仿佛得了帕金森症的起重机。想象一下这个场景，10几岁的塔拉穿着分不清颜色的工装裤，在父亲的吼叫声中，在堆积如山的金属垃圾里穿梭。他学习的不是 F 等于马这个公式，而是如何在1吨重的废铁砸下来之前，用0点几秒的时间判断它的轨迹并闪避。这是一种用生命做赌注的刻入骨髓的动力学教育。父亲的理论是，学校教的都是纸上谈兵，只有在真正的危险中，你才能学会真正的知识。所以被铁钉刺穿小腿，那是叫你认识破伤风。虽然治疗方式是母亲的草药，从高高的挂车上摔下，那是教你重力加速度的真实含义。被哥哥恶作剧的按在废料堆里，那是叫你人际关系的险恶。1.2 信念战胜一切的家族医学院。如果说父亲的物理学让人胆战心惊，那么他们家的医疗体系就足以让任何一位现代医生血压飙升，当场晕厥。在巴克峰生病不是一种生理现象，而是一种灵性状态。发烧，你不是感染了病毒，你只是能量失衡了。骨折，没关系，只要信念足够坚定，骨头会自己长好。当然，母亲的接骨术确实有其神奇之处。至于医院和医生，那是光明会的阴谋，是政府用来给民众注射毒药、植入芯片的邪恶机构。因此，当塔拉一家遭遇严重的车祸、烧伤、爆炸，甚至几乎致命的脑损伤时，他们的第一反应永远不是拨打911，而是快回家找妈妈。母亲的草药柜就是整个山区的3甲医院和尖端生物科技实验室，里面瓶瓶罐罐装着的急救精油、康复丁剂，是包治百病的万能灵药。从严重的汽油烧伤到内出血，治疗方案的核心永远是一瓶神秘的精油，加上父亲永不枯竭的能量祝福。读到这些段落，我们一边会捂着胸口，感到难以置信的荒诞和揪心，一边又不得不被这种近乎偏执的自成一体的逻辑所震撼。它形成了一种强大的家庭磁场，将所有成员牢牢吸附其中。你很难简单的用对或错来评判，因为它是一个完整的封闭的信仰体系。在这个体系里，他们是自给自足的英雄，外部世界才是那个充满威胁和谎言的废料场。第二站，爱与控制的迷雾，名为亲情的枷锁。然而这个训练营如果只有硬核的生存挑战，或许还不足以构成如此复杂的情感羁绊。最让人窒息的部分在于那些以爱为名编织的网。2.1 肖恩的爱的教育。如果说父亲用他的偏执建造了一座思想的监狱，那么哥哥肖恩就是这座监狱里最反复无常也最令人恐惧的狱卒。肖恩对塔拉的情感是极端扭曲的，他可以在一个瞬间像个真正的哥哥一样保护他，为他打架，又可以在下一个瞬间因为塔拉涂了口膏
或顶了一句嘴，突然暴怒，他会当着朋友的面用极具侮辱性的词汇称呼他，甚至将他的头按进马桶，直到他承认自己是个妓女。这种间歇性的好与持续性的坏交织在一起，形成了一种最可怕的心理控制。塔拉无法简单的恨他，因为恨一个有时对你很好的人会让你充满负罪感。他只能不断地怀疑自己，是不是我真的做错了什么？是不是我本来就很糟糕，才惹得他这样对我？这种在亲密关系中的暴力与羞辱，其破坏力远大于废料厂的任何一次物理伤害。它从内部摧毁一个人的自我价值感，让他相信自己是肮脏的、有罪的、不配被尊重的。而父母，尤其是父亲，对此的态度是默许和纵容。他会用一套复杂的、基于其末日信仰的逻辑，为肖恩的行为开脱，并将问题的根源归咎于塔拉的不服管教。2.2 沉默的共谋与扭曲的忠诚。母亲是一个更为复杂的角色，她拥有非凡的草药知识和敏锐的直觉。在某种程度上，她是这个家庭里一个潜在的通向外界的柔软通道。然而在父亲的绝对权威和肖恩的暴力面前，他绝大多数时候选择了沉默。他的沉默是一种无声的共谋，他传递给塔拉一个信息：在这个家里，没有人能保护你，你必须独自承受。更可怕的是，这种家庭系统会培养出一种扭曲的忠诚，你会被要求在任何情况下都要无条件地维护家庭的统一形象，对外界守口如瓶。家丑不可外扬，在这里被上升到了信仰的高度，背叛家庭去寻求外界的帮助，比如报警或告诉老师，被视为最不可饶恕的罪行。这意味着你站到了敌人那一边，你背叛了你的血统和你的上帝。于是塔拉被囚禁的不仅是巴克峰的地理位置，更是这套由恐惧、扭曲的爱和病态忠诚构筑的无形牢笼。他呼吸的每一口空气都充满了这种矛盾的毒素。他爱他的家人，他也恨他们带给他的伤害。这种撕裂感将成为他未来许多年里内心痛苦的核心来源。第3站，飞鸟的初心，那些照亮裂缝的光。但人心啊，终究不是一块完全密不透风的石头，再坚硬的系统也会有裂缝，而光就喜欢从这些裂缝里钻进来。对于塔拉来说，这些光来自几个微小的却至关重要的瞬间。3.1 泰勒的音乐。哥哥泰勒是这个家庭里的一个异类，他安静内向，戴着厚厚的眼镜，喜欢待在自己的房间里听古典音乐。当塔拉路过他的房门，听到从里面流淌出来的与他周遭环境格格不入的巴赫、莫扎特的乐章时，他的内心受到了前所未有的冲击。那音乐里有一种秩序，一种宁静，一种他从未体验过的纯粹的美。它不像废料厂的噪音那样粗暴，也不像父亲的预言那样充满威胁。它像数学一样精确，又像星空一样浩瀚。这音乐在他心里种下了一颗疑问的种子：山外面的世界是不是并不像父亲说的那样，全是堕落和邪恶？是不是也存在这样一种井然有序的美丽的事物？泰勒后来成为了第一个叛逃出家的人，他去上了大学。他的离开本身就是对塔拉的一个无声的示范和召唤。看似可以离开的，有人这么做了。3.2 窗外的山。巴克峰是塔拉世界的边界，是囚禁他的围墙。但有趣的是，也正是这座山成了他向往外界的第一个意象。他常常凝视着那些山峰，想象着山那一边的世界。父亲说，山那边是巴比伦，是罪恶之城。但在塔拉的凝视中，山那边成了神秘的、充满可能性的应许之地。山的意象从禁锢微妙地转变为了通往自由的象征。后来他将这本书命名为 Educated， 中文版却诗意地翻译为你当像鸟飞往你的山。这个飞往恰恰包含了这种复杂的从禁锢之物到追寻目标的转变。3.3 心底的疑问。最终所有这些光都在他心里汇聚成了一个声音，一个 bug 故障提示音。当他一次又一次被肖恩羞辱而家人视而不见时，当他发现自己对世界的认知与父亲描述的完全对不上时，那个声音会悄悄响起：真的吗？事情真的只能是这样的吗？这个疑问是自我意识的萌芽，是所有改变的起点。
它不是一声巨响，而是一句微弱的耳语。但正是这耳语，最终将演变成震耳欲聋的追求真相与自由的呐喊。实践指南：如何绘制你的巴克风地图，并规划飞行路线。笑过也痛过之后，是时候把我们自己当成塔拉，来审视一下我们自己的巴克风了。别担心，我们不需要一个废料场来实操，只需要一支笔和一张纸，或者一个手机备忘录。步骤1：绘制你的家庭信念地图。找一段不被打扰的时间，放松下来，让我们像地理学家一样，客观地勘探你成长的那片土地，列出核心信念，在纸的中央写下我的家庭信念系统，然后开始头脑风暴，写下所有你从小被灌输的仿佛天经地义的观念，例如关于金钱，钱是肮脏的，谈钱伤感情，我们家永远发不了财；关于关系，男人没一个好东西，女人就该温柔贤惠，外人永远靠不住；关于自我，你不漂亮，你不够聪明，你性格太内向，以后会吃亏；关于世界，社会很险恶，要处处小心，不要出头，枪打出头鸟。进行标记与分类，准备好你的颜色笔，绿色滋养绿洲，标记那些至今仍在滋养你、给你力量的信念，比如做人要诚实，遇到困难不要轻易放弃。红色限制废料场，标记那些明显限制了你，让你感到痛苦和束缚的信念，比如我不配的，我永远不够好。黄色待定区域，标记那些你无法立刻判断的信念，它们可能在某些时候保护过你，但也可能在阻碍你，比如要靠自己，它培养了你的独立，但也可能让你无法接受他人的帮助。这个过程本身就是一种疗愈，你正在将潜意识里的程序拿到意识的桌面上来审查。步骤2：进行一次思想考古，从你的红色废料场里挑选一个你最想破解的信念，比如我不值得被爱。现在让我们当一回考古学家，追溯这个文物的出土地点，场景回忆。你能回忆起最早产生这种感觉是什么时候吗？是父母经常吵架，让你觉得是自己的错？是每次取得好成绩都得不到肯定，反而被要求不要骄傲？还是像塔拉一样，在家庭互动中持续接收到你是不好的这样的信息？话语分析，他们当时具体说了什么话，做了什么？当时的你是什么感受？真实性检验，用你成年人的理性的眼光来看，这个信念是绝对真理吗？有没有反例？比如有没有朋友真心对你好？有没有人真诚地赞美过你？这个练习的目的不是要你回去指责父母，而是为了将他们告诉我的世界和真实的世界分离开来，让你明白那个我不值得被爱的念头，可能只是你童年时在特定环境下为了生存而不得不接受的一个解释，它不等于事实。步骤3：建立你的边界护城河。当你开始分辨出哪些是废料，你就需要建立防线，防止它们继续污染你的精神领地。这就是建立心理边界，识别越界行为。当家人又开始用旧模式对你进行情感勒索、贬低或控制时，敏锐地识别出来。比如，你都多大了还不结婚？我们的脸都被你丢尽了。或者听我的，我吃过的盐比你吃过的米还多。准备你的边界宣言，提前准备一些温和而坚定的话术。我理解您是关心我，但这件事我需要自己做出决定。谢谢您的建议，我会认真考虑。注意，是考虑，不是听从。当我们这样说话时，我感到不舒服。如果继续，我可能需要暂时离开一下。从小处开始练习，不必一上来就正面硬刚最核心的矛盾，可以从一些小事开始练习说不，比如拒绝一道你根本不喜欢的菜，或者明确表示不希望父母不经同意就收拾你的房间。每一次小的边界守卫成功，都会增加你的力量。这条护城河保护的不是冷漠和疏远，保护的是你刚刚开始生长的脆弱的自我。它让爱可以流动，但让伤害和控制被阻挡在外。总结，回顾塔拉在巴克风的早年岁月，我们看到的不是一个简单的受害者故事，而是一个复杂的、充满张力的成长系统。这个系统给了他一身在文明社会看来是废铜烂铁的伤疤和扭曲认知，但也匪夷所思地
赋予了他超乎常人的坚韧、毅力和对知识的原始渴望。原生家庭就是如此，它给我们的永远是一份混合了祝福与诅咒的、无法拒收的礼物。塔拉的故事启示我们的，不是去怨恨这份礼物的包装有多丑陋，而是学习像他一样，拥有打开它仔细甄别的勇气，把那些真正有价值的，比如爱，坚韧不屈，珍藏起来；把那些有毒的，比如偏执、控制、自我否定，勇敢地丢弃。认识你的巴克风，是你飞离它的第一步。你当像鸟飞往你的山，而第一程就是先看清脚下这座山的真实样貌。